哈哈，Hello，早安，嘿嘿，这个闹钟，嘿，闹钟热闹闹，这是台湾制的，我们找了很久哦，刚刚来台湾的时候，花了很多时间找这个台湾制的钟，真的很难找哦，然后这个颜色都还可以了，嘿嘿，然后最后就找了这个啊，这个很可爱啊，我太太换这个都是台湾制的，哇，真的花了我们很多时间才可以找了这两个钟，哎，谢谢啊，品质很好啊，很好，这个好，祝你们平安喜乐啊，感谢啊台湾的出品，我们越来越喜欢哦，感谢啊，太好了，哈哈哈，拜拜喽。